好，我们看立体球。他说如这个图了哈，两个一样大小、相同质量的小球，甲球带正 Q， 乙球带负 Q 了。两球以一个均匀的绝缘细线相连接。好，干于两球总重量，这个系统总重量是 mg 啊。乙球又一绝缘细悬挂起来，把它挂起来。整个系统在一方向朝上的均匀电场里面就是有个电场是往这边的，往上。好，它成立平衡了。它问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好，我们看 A 选项。他说不论电场量子一为何细线与铅直线的夹角阿法应该都是等于零，这个对。为什么？理由是这样子。我现在把对象呢钉在这个系统上面，就是两个小球跟一个杆子。这两球跟一个杆子受了多少力呢？受了那个第一个绳子张力第二个电力。但是因为我把整个系统钉在这里嘛，所以电力和等于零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总电荷加起来等于零，所以电力等于零。也就是这个系统整个系统呢剩下什么？剩下绳子张力跟什么？跟重力。因为重力是往下，所以绳子张力呢当然是往上。所以的话，它可能呢就成这个形状，负 Q。假设呢这个摆到其他地方去，这是正 Q 了。好，那我们知道这个负 Q 是在这个位置是固定的，没错的。现在讨论说正 Q 应该摆在哪里？好，那我现在的话把对象钉在什么呢？钉在这个正 Q 上面正 Q 加什么呢？加这个杆子。或者是说，以这个当支点呢，还是把系统钉在这里钉在这里的话，以这个当支点。那以这个当支点的话它所受的电力矩等于多少？所受的电力矩就是这个 Q1乘以多少呢？乘以这个 R， 这个长度是 L。因为以这个当支点电力矩往上。重力矩重力矩的话，因为我把那个对象钉在整个系统上面，所以整个系统的重心就在中点。这是 mg， 这是2/L。现在就看了，就是说，如果mg 呢2/L了。如果等于什么呢？等于这个是多少呢 ？Q1 就 L Q1 L Q1。本来它乘一个什么？乘一个 sin 西塔。不论你 sin 西塔呢多少角度的话，都是可以消掉的。如果这等于它的话也就是说mg 的话等于2倍的 Q1 的时候，那么呢，这个小球的话可能在任何位置因为那个西塔都是可以消掉的，在任何位置都可以。但是，如果 mg 比它大，也就是它大于它的话，那力矩比较大，所以被拉下来就被拉直，就变成是正 Q 会在这个底下，负 Q 的底下。如果什么呢？如果这个力矩小于这个力矩，它就拉到这里来了，就正 Q 的话会在负 Q 的上面。就这个样子。好，那 A 我们选到了，再我们看呢 B 选项。B 选项他说细绳的张力量子恒为 mg， 这个对的。因为我把对象钉在这里，这系统受到受一个重力 mg， 跟什么？跟绳子张力 T 了 ，T 减掉多少呢 ？mg 它是等于0的，所以张力 T 是等于 mg。所以 B 这个选项是对的。好 ，C，
当 mg 等于2q1，这是这个了。细杆与水平线的夹角，就这个角度了，可任意指这个对了，任何角度都可以。这样看 D。Q 当D 是2q1不得大于 mg， 可以啊。这2q1如果大于 mg 的话，就摆到这里来。Q1 不得小于呢 mg，Q1 也可以小 mg 可以小 mg 就是说mg 它是可以大于2q1的，也可以小2q1不过那个 q1 呢，不得小于 mg， 可以啊。你这个Q1 的话可以小 mg 啦，当 Q1 小 mg 的时候Q1 小 mg 的话，我看Q1 小 mg， 但是也有可能2q1 会大于大 mg 所以的话就有两种可能啦，就是说你那 Q1 小 mg 的话，它也有可能大 mg， 也有可能小 mg 所以它有可能在这里，也有可能在这里，都有可能的。所以的话，一是错的，一的话就不要写，都有可能的。就是以mg 等于2q1当界限，等于的时候它可以任何角度的，这个可以随便讨。如果大于的话，那就正 Q 在底下；如果小的话，正 Q 在下面。所以第一这两个选项是错的，所以答案应该选 A、B、C。